是小金婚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奴儿，欢迎收看《修行的戏之间》耶！咱来到这是高雄燕巢，若讲到燕巢，随想到拔蜡，我熟悉一对姐弟啊，因兜在咧种拔蜡的。即马天呾光尔，因应该咧无用啊，我紧来甲因斗相共。阿哥哥，你来啊！我感觉，给我小刀刀，刀子是我的。你平常时来这斗拔蜡可以斗多少？铁本手。哦，这虽然有技术 NG， 但是这个会当食。敢会甲偷开啊？咱咧做肥，还是恁会另外处理？应该拢是偷窥，当去做肥啦。但是这肥哇，你够劲嘞！你要留一位互姐姐哦。好。我调整看卖。嘿嘿。哦，我是咧载拔蜡，还是咧载你？载阮跟咱嘛是爱加。我有在看，迄个好，迄个好。迄个好，迄个好。蛋子。迄个好是啥物加？我来看，这个会当伊载有开，啊想嘛会当，你就加这。好。开点广。哦，可以。好，会当。嘿，安尼一日就会当啊。哦，所以这就是载。嘿，这载你来看伊有开无，安尼就会当。这个会当。看姐，这载有开小买的。色，你讲色的当是安那？捌想过咱嘛捌想过车，差不多就。是不是拢讲白母？嘿，对吧？较白。加这，好，加。安尼。嘿，安尼一粒就会当。耶，搁一粒，好。我感觉迄粒袂使啊。这有技术 NG， 但是这烧开阮会当家己食，这个会当食。伊安那 NG？ 你看，这就无好看，我互你看者有无？哦。这卖相就无好。对。这留的阮家己食。对啊，无啊，你看安尼内底应该嘛是真好食，对无？足甜。嘛是足甜的吼。好啊，安尼咱继续看。好。安尼我拣一粒，我感觉会使，你帮我看会使。好。这粒嘛。看开就算了。好，这载有开，这白会当。白母。加。加嘛。好。讲安尼。这个有啦。哇，安尼敢有过关？不要紧，搁较。搁连者。嘿，较连。好，上久无做，我失去。是呀，好。来，好，帮我按。好，你给我。最后绑个蝴蝶结。好。会使哦。可以。来，大家慢慢来。好，咱拿个包包袋。你是唔甘呢？唔甘走？哇！你遮认真，妈妈看到一定足感动的。这个肯定，这个很熟。喂咻！哇，好，甲开去啊！好，一粒，会使。好，继续练。那得亮。我看恁遮爸爸会远的啊，爸爸哪会遮性格，佮甲布置甲遮水，拢绑这管啊啥？安尼较袂用，安尼画伤悬无好，因为我爸爸的伊脚无好，爬伤过悬，就爱搁我用铁啊，惊危险，安尼下人来就无好啊。伤悬就搁爱顾水较危险。嘿啊。哦，所以就你嘛会使。嘿，
较好用。较好做工课。这条安尼是毋是嘛会使？这个就歹啊。袂使啊。嘿，这是我爸爸，伊今年51岁啊。我爸爸伊足厉害，嘛足大方的。做会晓做物件，你看这拢是伊做的，让互爸爸变好食、变水。赞，爸爸。我有摸的好。你下底。搞打，哦，拢家己加掉，安尼是。我也搞，我也搞，哦，爱家己拢加较清气。下无开，下无开。加细机啦，阿公，这无好加呢。安尼。哦，喂，是毋是较不利？搞迄位啦，迄位啦。看一下，不会恐怖，看一下。哇，好高啊！好了好了，给我啊，好的。好痛放啊！啊！好。你可以的呵。哎，你不要再把它摔下去，你要接住呢。把它扑扑，来上。快点，你好重。剪不掉吗？剪不掉。那姐姐帮你剪好不好？等一个姐姐。我挖嘎。刚才我剪的好大颗又好。今天啊，好挺好。对，是。来收剪收剪。这样可以吗？嘿。爸爸，我刚才用到好大颗的。啊？你过来，这颗。等一下，你来给他拍啊，要再大点。爸爸，你看，这是小中大。mini 小中大。哦，对啊。哎，蛋姐，加5只。用的。喺落嚟啦。好。太过太过。咱安尼咱拄好，逐种规家拢有。无共使。这是我妈妈，伊今年70岁，伊叫做陈慧荣。妈妈，你在创啥？你用甘蔗？我妈妈，伊做事真认真，伊不管做啥货，伊拢会尽量做到上好。有这阿妈足好诶，知影阮甲伊食啥、啉啥，伊拢会想尽办法满足阮。妈妈，有你这妈妈真好，你辛苦啊，我爱你。好，我嘛就爱你呀，有你就高兴耶。等下，看，就像。来来呀，这把。你这嘛伤细粒嘛！哇！手机娃娃娃娃，这样。好，啊，对，好哇！看上上色。好，我尽量。哦，啊，你超过啊，别的。弄轻。嘿啊，恁两个我上规矩，咱是食巴拉放庆我忌，是蛋白啦。嘿，咱是蛋巴拉做庆忌。这是我弟弟，伊今年7岁，伊叫做小诺啊，虽然伊真无乖，会抢了我生气，但是伊对我好的时阵嘛是真好，最担心就是较无乖尔。咱们找我上。好啊，找你说，你做马豆，好，我做好的。玩装扮游戏。好，你带我。来，好你。好。就看迄较水的有些你看这个较细啊，这无花啊，这想讲细安尼就袂大。来，好的。好，我讲好。嗯。我会目睭。好。是安那你才搞算纸的，我看你拢会家己找物件算。因为我找物件算伫床足无聊的呢。足无聊的，真的。爱找物件算啊，爱家算好算，但是来家爱倒茶干嘛就忝。你敢有捌甲爸爸还是妈妈争爱？无，你无讲连刚刚讲，哎，换我甲恁算，啊无因拢会无用。因为讲无爱。无爱啊！天气遮热，搁爱伫这远的无用，会感觉安怎？感觉足忝的呀，足辛苦。足辛苦。你知影因足辛苦了，你敢会创啥？
就要互爸爸欢乐，就是功课写了甲伊斗相共，比如讲伊有啥物代志需要我斗相共，要洗碗我就甲伊洗，要寄衫帮伊寄寄。安尼听起来你毋着先家己顾好，互伊免烦恼你。安尼，若会使，你阁会甲因斗做别项安尼。对，我感觉恁若有斗相共，其实就足好。希望伊是安尼感觉啦。你哪讲着哪阁甲我整起，安尼个整的。叶头。快点回来！啊，上过来哦。你来啊！阿公阿妈，你咧等阮啊？真济真济。哦。我好麻辣风的。对，好对哦，对好安尼打。要搞班啊？是可能。多谢。你敢会对阿公进前啊？进前会哦，进前细汉的时阵，阿公拢会带我牵弟弟去遐食饼、食饮料，伊拢会请阮啉养乐多、看迄啥物万万仙贝安尼。后来疫情的关系，阿公就没办法。本地华吧，今天要看谁哦？嘿，两个恁孙啊！妹妹，你今有帮阿公斗肉无？新章，无你斗，无你斗饭好啊！好，恁两个做伙，恁做伙啥？啊，你买做伙啊？安尼顺是咧顺啊啦。看有水无？无水可能爱淘汰掉安尼。爱头是哦，啊后壁迄台咧，你敢知迄台？唔知影，可能爱问阿姨。是啊，你毋是讲你来遮拢食饼啊？食饼食了就走。你来遮食饼食了就走啊？咱去后壁看卖。哦，后壁是安尼。哦，爱分钱。迄就是个分金，安尼一盘一盘都分金。哦，一磅一磅，啊，大细粒。大细粒，伊遮较大粒，走到尾啊，较细粒安尼走。哦，头啊是大粒的，啊，卤尾是细粒。你过来，你头啊只，一盘一走的。对。你是哪会干那样？你哪会遮溜粒？伊安尼做敢对？对啊。啊对吼。我这，有人我这。先可能好。这个机会啊，讲。啊，我听因讲，因来遮拢食饼啊，尔，食就走啊，是无？啊是，当时安尼啦，伤忝嘛，爸讲做工课伤忝。哦，伤忝对。跳一个。哦。所以因算那来遮嘛，哪里佚佗安尼？毋过嘛有斗相共对。有真乖，当学了恁真乖呢。因除了去爸爸的房，敢会去你的房里斗相共？对啦，后拍袂。你。哦，所以较惊因互放定。听讲唔甘恁互放定，你有感觉阿公足惜你的？有啊，真诶，拢会唔甘恁吼。安尼恁敢会伊甲你惜你会安那？我就讲，阿公，我就知影你对我上好啊，该抱抱。真诶？真是。啊无你无去甲阿公抱一下？好。哇！阿公欢喜稳稳啊笑。遮高山呢？哇！阿公晚安，哦，甲阿公讲晚安，啊，去浪者，啊，才困。啊，阿嬷敢会？会啊，拢会。哇！哇，安尼有恁做孙真好。这是我阿嬷，伊叫做小林英鸾，伊今
今年8十岁，伊的手艺真好，会晓做足侪好食的互阮食，做鸡卵，搁有我上爱食的地笋啊，搁肉汤、爸行啊，肉馅啊。阿嬷讲镜头讲拜拜，拜拜。咱哪会要来食？因为阮要带阮的猫咪回来后头厝啊。嗨，珊珊姐，我的猫咪来看你啦。阮带猫咪来找你。弟弟。这怎样啊？咱敢要开始饲？系啊，会当家己饲。我也是阮家的猫啊，你敢会去饲无？好可爱啊！伊敢听有，哎，当伊当梦里。我要不要先前后包抄？会行好啦，莫甲分叫。啊，我都想讲个饲条较声，伊就会互咱摸。咱离个我想过曾经啊。你不爱过来吗？对一下你喝。对啊，咱交一下朋友嘛，好不？伊讲不爱，伊嫌。会当交一个朋友无？无爱。咱即马较快。有啦，你欢迎讲有不？对啊，伊互咱骗去啊。进去内底冰一别输啊！嘿呀。我来用。等。阿爸。咦？嘿，这是我和阮猫咪的弟弟的阿嬷。哦。伊讲伊是来遮捡猫啊，有只空洞。出来，伊讲这是猫仔的后头。后头厝，常阮拢会来啊，来遮睡。哦，你拢会来遮睡，阿妈拢会来睡了好。啊，无伊安尼带猫三台全部请出来，这样我们才可以确定去睡。靠伴啦。哎呀，嘿啊。我较大汉看因安尼说话拢足忝。嘿，快点，无迄个体啦，安尼算。迄只牛母啦，这只牛母，啊，这牛仔囝。牛。好走呀，一开始无好，无好。伊的目睭有够细蕊，你看。对啊，伊讲。不是，你迄是长白的，你迄是长。我袂想你很悬，还是我冇长白的。你是目睭白。你啥那要带我去干嘛店？因为呀，我平常放学的时阵，我拢会牵我的朋友、牵同学做伙去干妈店啊，感觉足欢喜的呀。我来带你感受一下我欢喜的心情。不要用那个打很痛哎！臭小你要玩给，还没你玩给？是不是打？惊啊！紧哦！讨厌你！快点走！干嘛点在等咱呢？快点！哎，喂！我请你。爸爸夹的。耶！啊弟弟嘞，耶！你性格，坐医疗。等下。所以阿妈，你传这医疗，就是互人会使坐踮遮休。要有啦，啊，是我要朋友噻。吃点饼干。好啊，你甲我吃，你甲我吃。啊，我有，我嘛要一个。啊，你要吃我，你甲我吃。因为你不想用手。因为我去考到王岗人家还加。第一天的台语课，今分咱今仔日要教大家什么？第一个是特地呀，特地呀。特地呀，
套袋啊，就是用袋啊，甲芭乐包开，包互芳啊顶着。哦，你讲的芳啊是迄款会顶果子的芳啊？嘿，对。哦，安尼第二个是啥物？第二个是加威，加威就是要互伊补心意。哦，教话要互伊补心意。嘿，对。啊，第三个咧？第三个是花枪马。花签嘛。花枪马的意思就是还未开的花，生甲亲像枪马。哦，这个亲像签嘛。差不多。啊，第四个咧？第四个是拍了，拍粒。就是把无爱的粒仔甲伊拍掉，要甲伊互伊洗啊。哦，安尼。大家学会晓袂？阿妈，今仔日爸爸哪会遐尼重啊？哎，啊，这你像都咧看嫩的呢？较定发啦。是哦。是。这尼重无好烤啊。好哩。阿妈，你几岁开始用这啊？对哦，20-30岁就做啊。 20-30岁，嘿，你即摆已经80岁，安尼做真久的呢。做别行啦，你毋知影阿妈足辛苦的。嘿啊，阿妈，你哪会遐尼厉害3点5就起来呢。遐尼早，嘿日，头阁还未出来呢。还袂出，只有派人做家己的工课。是。阿妈，今仔日阮要煮啥？你都爱食青鱼的菜啊？要食呀，是无？嘿啦，啊，我来煎鸡卵啦。好，你先去煎，我先来切菜。阮阿婶足乖足够啦。谢谢阿妈。加分啊！加分！来！加分！来，你是真勋伊足独立嘛足大心的，像因伫远的嘛，大人若爱无闲，嘛是真勋伊安尼斗带斗顾直直带伊佚佗，啊大人才有通规心的来做工课。搁一点，互我足欣赏的是，因会当直接去表达因对厝内人的感情。像真勋，伊会使直接甲我讲懒，啊甲我讲师奶啥。对我来讲，我会足保守，是因为我大汉啊，我连倒对厝内人无通安尼直接表达我对因的感情，就算其实我知影我嘛足爱因的，对，所以即阵安尼落来，我就感觉我一转去厝的，想要做的头一件代志，就是去找阮妈妈，对我足好足惜我的阮妈妈，甲伊揽的，然后甲伊讲，妈妈，我爱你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金魂，不要说。恁逐边来遮拢会甲伊耍。对呀，在医生很可爱。第四个是拍了，就是甲拔了。把无爱的粒仔拍掉。莫用遐尼后壁啦。你到底要开始无？